很香，在墨西哥油头，正好你也要烧啊。哇，这里看这个就是那个大，之后美就是这个草帽，真的火锅草帽。对，这个很搞笑的戴着，很好笑的，你过来。不想搞笑哎。你看。大家都低着头钻，只有石红美昂首挺胸。想不到吧？哎，你带泳圈也不用。两只，哪里有三只啊？这里还有一只坑里。哦，好可爱呀！可爱吗？千万不要追着我跑。好乖哟。它动了。哦，跑得好快。我们在玛雅遗址里做的三件事。学习蜥蜴，第二只蜥蜴快跑。我们的 Mango Tango 来了。Gracias。 芒果，它是芒果吗？为什么有菠萝啊？这是芒果吗？天哪，我收美有错吗？好好喝啊。哇，这样喝的好棒。哇，好棒啊。好香哦。把这些东西吃好难受。哇，再叫我吃两口。哇，好棒。Taco shrimp, fish for her. Gracias. 对，我们现在正在往那个帐篷这边走。是好美，哇，好漂亮啊。到了，走，从这里面钻进去。Welcome, welcome. Thank you. 焚香的味道。然后它脚下这个路也是用竹子和木头编好的。嗯，还挺难走的。它这个隧道的设计很有趣。So welcome. Here start the spa. Yes. If you want, you can take an ancestral cleanse to leave the bad energy and start the trip with the best vibe. The lobby of the spa. You have yoga every morning at 8 a.m. If you want to take the class, you just only have to come here 10 minutes before. Like...usually for that one you need reservation and a minimum consumption, but I will bring you this card. You can change this one for 2 welcome drinks. Okay. Thank you. Up there, it's the sunset experience. Oh. You can change up there, and it's so amazing, the sunset. It's okay. Very, very nice. Welcome. The first thing that I have to explain to you is that inside of the book, okay. It's without shoes. Okay. As you can see, you didn't have electric light inside of the room. Everything works with candles. Okay. The housekeeping comes here to light the candles 5 to 7. And you have to use this flag. In this way, it means that they can come in to clean or to light candles. And in this way, it means not disturb. Okay. 我们现在在上去参加 sunset experience. Wow.这里开 party， 泡到这个上面。我们刚刚霸占到了一个没有人的鸟巢，这边全是 jungle， 然后那边是大海。房间的时候没有，已经暗下来了，然后我们房间的蜡烛已经被点上了。出去看一下外面，哎，
我知道。好玩。我们的水是100%的雨水，纯天然。应该是净化过的。洗澡的，舀水的，这是个椰子壳，我先把这个拿出放下。就用这个椰子壳来舀水洗澡，真好玩。我们的晚饭来了，快按了，我打个灯。不要吧。好像有点难看，打了灯。好像是和我们进的口不一样。我们住在哪儿啊？看一下，这不是哎，底下还镂空呢。看一下怎么回事？还是说只是另外一个路口 ？Hola, is there a party here? Yeah. Hola. Hola.小月球，我回去住的地方。早上好，被太阳晒醒了，被海浪声吵醒了。吃早餐的地方就是他的菜单。我点了一个墨西哥咖啡，然后里面有酒精卷，好像还有个蛋。我们的早餐上了。墨西哥的专门的叫做是 omelet 吗？还是什么蛋？反正蛋的做法，这是香蕉 bacon， 然后它那个豆的汁，嗯，然后这是一个蛋。啊、哦，底下还有 taco 的皮。对。然后我们现在就准备回到房间。对。去他们那个水潭帮他们戴眼镜。我们到了他们的帐篷酒店，现在去帮他们。哎 ，Josie 在睡觉。惬意的 Josie。你在干嘛？哎，刚好你怎么光着脚？他忘穿鞋了。忘了，好痛啊！你知道吗？刚刚那个中间有个木头挡住路的，里面有一个蜥蜴趴在上面，我们都跨不去。对啊，卡住了。这是他吗？哇，蜥蜴 ！Hello， 这里有一只蜥蜴。爬出来了，这么大！哎，有两只，好帅啊！哇，这里也有一只，好大哦 ！So 帅！天哪！哇，鱼儿水中游。游来游去找野，右边秀美说在右边。好认真，不认真找不到了。哎，头顶秃了。那我试试。在这里。好，给我看。在那里。一个人充当眼睛，一个人充当守塔。真的很像水塔。我看到它在下面了，哇，一小鱼，哇，它拿上来了，哇，它拿到了，哇，它
哇，好厉害！哇，耶，省了一百块。因为这个奖拿上来之后再尿尿。好可怕，我快下去了。我们俩你只是在那边扶着看一眼，那个眼镜在哪里？不是要你下去，你就看准位置，然后告诉张航让张航去。那要不在那干嘛？扶船。中途拿不到就回来吧。拿不到就算了。Ha ha ha.